佩奇和他的家人去看猪爷爷和猪奶奶了。你好，奶奶！你好，爷爷！你好，奶奶！你好，爷爷！你们好，我的小宝贝儿们，快点进来吧，有个惊喜给你们。是什么惊喜啊？我们养了只新宠物，你们猜猜看是什么？是恐龙吗？不，我们养的宠物不是什么恐龙。快进来看看。佩奇、乔治，这就是我们的新宠物了。它的名字叫波利。漂亮的波利。漂亮的波利！哇哦！一只聪明的鹦鹉。一只聪明的鹦鹉。妈妈，为什么不管奶奶说什么，波利都会跟着说呢？鹦鹉会学人说话，你看着。你好，波利。你好，波利。真是只可爱的小鹦鹉。真是只可爱的小鹦鹉。我吃完啦。你们两个小家伙可真吵啊！奶奶，我们现在可以离开餐桌去和鹦鹉波利玩了吗？你们两个确定蛋糕已经吃干净了吗？那就去玩吧。走喽！乔治，你和波利说说话。乔治有点不好意思。你好啊。你好。佩奇和乔治真的非常喜欢和鹦鹉波利一起玩。我是佩奇。我是佩奇。